你一旦饥饿起来，会像炸弹一样吗？而你的脾气也跟着血糖正在失控吗？当你又饿又渴的进食太快，或又急又快，不定时进食，可能会造成久战不退、胃食道逆流的几率大大增加。当你情绪紧张，内脏压力会诱发不明血痛与莫名胸闷。我的方法是练习定时定量8分饱，平时搭配呼吸吐纳法来放松情绪困扰。空腹时食用美代子，并在餐前30分钟利用鲜食茶保护消化黏膜，唤醒消化调节机能，提早预防消化液逆流而上的机会。你想要跟我一样拥有健康好体魄吗？欢迎私讯我，针对影片中的观念与产品应用，我很乐意与你交流和分享。我期待与你一起落实基础健康，期待你能够掌握这套微改变背后更完整的知识体系。详细的专业内容我已经整理在主题式播放清单中，欢迎前往我的 YouTube 社群贴文深度了解。希望我这次分享能够对你有所帮助，欢迎前往我的 YouTube 主页观看更多实用资讯与预约服务。请记住我小妖 Ritra 的座右铭：落实基础健康，战胜伤痛病症，财富自由，跟我走。贴心提醒，这只是我个人经验分享，若有任何问题，请咨询你信任的专业协助哟。